我大老远回来可不是为了陪你打球的。一会儿跟我回去，俱乐部订的酒店。今天先不了吧，马上就要天黑了，我行李还没收呢，明天去找你。送我出去。啊？干嘛？平时没这种要求啊，恨不得全天下人都别耽误你学妹。今天怎么了？平时你也没有这么多想法呀。被谁带坏了？走。我给你叫车吧，哥。不用，我去找地铁。饿了，你在这等我会儿。你饿了回酒店。One hot dog。你之前从来不随便吃东西，今天是怎么了？怪怪的。人都是有多面性的。当年在比赛后台，有个姑娘把林阳堵在更衣室里，还是我替她解的围，真是记忆犹新呐。她这么受欢迎啊？还行吧，比我差点。怎么了？坏了吗？怎么是辣的？你买的时候没跟人家说不要辣啊？他问我没注意清。算了，不能浪费了。你别吃了，没关系。你一点辣都吃不了。你们两个跟着结婚去的？啊？他人不错，家里条件差点，主要是没爸妈。这点不是问题，爸妈要是不乐意，我替你摆平。他没有父母啊？不是，你怎么突然提到我爸妈了呀？你努把力，要不要和我结婚？哎，哥，你误会了，我们还没到那种程度呢。我们也还不是那种关系。我们这行职业年龄长，以他的实力，打到40岁不成问题。他才刚27岁，正是黄金年，还有大把的机会。小果，事实劝他回国，你不知道他有多高的天赋。当年我们一起在国内苦练、比赛的人有一大批，如今也没剩下几个了。还能再见到他，真的很难得。你这个男朋友挑的不错，挑男朋友最重要的是人品，知道吗？哥，他的人品，你哥敢做吧？你真的误会了。一定要结婚。哥，好了，记得回酒店报到，正式归队。
走了。以为你会找个成熟点的，没想到喜欢个小白脸。你才是圈内公认的第一小白脸。我们还没在一起呢，真的。你今天回来的比上周早啊？想早点见你啊。你打火机挺漂亮的。还可以。你的呀？借我看看呗。